在彰化民生路一棵20公尺高的大黄椰子树，1号清晨7点多突然砰！不敌强风，应声折断，砸中了停在路旁的轿车上。这个也不知道是归谁列管的。车主早起要上班，准备开车，却看到这一幕。如果到路中间啊，那个车子来往很危险啊。真的是太可怕！幸好当时这树干没压到人，树倒压车也扯断电视缆线。警方到场封锁民生路，加快排除意外现场。不止一个地方，不到1个小时，彰化市体育场圆环道路往中清路方向，疑似也因为风大，路树被拦腰折断，刚好也压在小客车上。接到环保局单位的同仁反映说，刚好有路树倒下来。路树所以应该是刚8点多才发生的。花莲这里也是遭到了8到10级的强风袭击，龙凤公园里成运的民众发现，超过40年的榕树被吹倒在地。那个代表来讲说，已经那个根已经腐烂了，没办法。OK， 很可惜哈。对呀，陪我们那么久了。幸好没有砸到人，而市公所人员到场了解，发现老榕树的树根已经腐烂，即使重新扶正，存活率不高，因此将进行清除。大陆冷气团南下，东北风明显偏强，气象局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高雄以北东半部地区容易有9到11级强阵风，部分地区尽管测得风力不强，因为周边有建筑物，可能出现风切效应，风速更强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